说到农产品种植，少不了要用农药，但是如果不按规范使用，就会使产品农药残留过高，危害健康。但是记者在山东潍坊地区采访时却发现，有人置国家法律和人民健康于不顾，明目张胆滥用剧毒农药。前不久，记者来到了山东省潍坊市峡山区王家庄街道农村，现在正值种植生姜的时节，路边是一片片的生姜田，盖上塑料薄膜的是已经播种的生姜田，还有大量的生姜田已经开好沟等待播种。在西波浪泉村附近的生姜田里，记者看到一个农户正拿着一个蓝色的袋子往地里撒着一些东西。记者在田边找到农户丢弃的这种蓝色包装袋，发现这是一种叫神农丹的农药。这种蓝色包装的神农丹每包一公斤，正面印有严禁用于蔬菜瓜果的大字，在背面一个骷髅标志和红色的剧毒字样引人注目。种姜时，农户直接把神农丹和化肥一起撒在已经发芽的种姜边上，白色的颗粒是化肥，黑色的小颗粒就是神农丹。你们每年都是买的这个吗？啊，是啊。种了多少年了？这个地种姜？这个现在种了四年了吧？四年了，啊、用了四年的神农丹了。啊。据专家介绍，神农丹的主要成分是一种叫替灭威的剧毒农药，50毫克就可致一个50公斤重的人死亡，所以不能直接用于蔬菜瓜果。2010年就有媒体报道，在安徽省灵璧县，因为使用过神农丹的黄瓜，导致13人急性中毒。在3天的时间里，记者走访了峡山区王家庄街道管辖的10多个村庄，发现这里违规使用剧毒农药神农丹的情况比较普遍。田间地头随处可以看到丢弃的神农丹包装袋，姜农们都是成箱成箱的使用神农丹。几年了这个东西？大概东村用管吧，有20垄子了。就那一倒出来就用，倒出来就用。用那么长的，你那个地里用的太多了，那个。哪年你不用它也出来皮呢？哪个不大药不大药才长虫嘞？那不是说那瘦吧？那俺那瘦成不减样本啊？记者发现，这里不仅违规使用神农丹，更为严重的是滥用神农丹。按照农业部的农药登记，神农丹只能用在棉花、烟草、月季、花生、甘薯上。在神农丹的使用说明书中还特别规定，在甘薯地里使用仅限河北、山东、河南春天发生严重线虫病时使用，在花生地里使用仅限于春播花生。甘薯和花生有限制地被批准使用，一个重要的原因是这两个作物的生长期较长，实验证明能保证安全。即使在这些作物上使用，在用药量、用药次数、用药方法也有严格的限制。就拿跟生姜比较接近的甘薯来说，按规定每亩使用的剂量是2到3公斤，而当地农民在种生姜时是怎么使用的呢？这药好使吗？没没的，没没的。那一亩得用几箱呢？一亩就2箱。这是有一亩吗？没有吧。一亩二。一亩二呀、啊？那你们用几箱药了？一箱，用一箱。神农丹产品一般每箱10袋，每袋1公斤，这里的农民每亩要用到8公斤到20公斤，是规定用药量的3到6倍以上。那随意用药的量，随着量的加大，那个虫害的抗性就开始增加，那你不断的在用更大的量来做这个病虫害的防治。按照使用规定，即使在批准的作物上，在其生长周期里也最多准许使用1次，那么这里的农民要用几次呢？你们一年用几次啊？2次。夏至什么时候用？夏季配种的时候用。几月份的用？9月份配种是9月份，立秋那是9月份，8月、7月份。在神农丹的使用说明中还标明，在甘薯地里使用时，安全间隔期是150天。安全间隔期是指从最后一次施药到作物中农药残留量降到最大允许残留量所需的时间，这是保证农产品质量安全的重要指标。而这里的农民不仅在4月份播种时超量使用神农丹，到8月份立秋的时候还要超量使用一次，这时距离10月收获新姜只有60天左右的间隔期，远远少于参照甘薯的150天安全间隔期。超量使用又大大缩短间隔期，这必然带来农药残留超标的风险。而神农丹所含的替灭威农药，它的一个特点就是能够被植物全身吸收。
它的特点呢是有水溶性的，它就会顺着蜘蛛的根系，到了蜘蛛的颈部，到了蜘蛛的叶部，也就整个生姜的这个蜘蛛上，从根到叶，都会有这个替棉维的分布。周教授认为，滥用神农丹除了会造成生姜中农药残留超标，还有另外一个危害，就是会对地下水造成污染。农民种姜时使用神农丹，通过不断浇水灌溉，会使得大量的农药成分溶解到地下水中。那有的数据说，一旦进到地下水当中，它的残留期几个月到一两年，这么长的残留期。那你我们可以想象，如果在一个水位比较高的地方，在一个水源附近，大量的长时间的使用这个替棉维，那么它的代谢物和它的母体药，在随着下雨，随着这个灌溉，它扩散渗透到这个地下水当中，会对地下水造成很大的影响。潍坊市峡山区因为境内有山东省最大的水库峡山水库而得名。记者走访的十多个村庄都分布在水库的西岸。对于像峡山水库这样的国家一级水源保护区，国家规定水位线以上200米的陆地都属于保护区范围，不得从事农牧活动，更不能使用高毒农药。但是就在水库边上的董家套村附近的这块生姜地里，几位农民正准备用神农丹播种生姜。记者目测，离这块地不到100米的地方就是峡山水库。这个药啊，还污染水，沉到地底下，那个水都变坏了，都有毒了。你们那个水离水库那么近，那不就变坏了吗？水。你们那个大葱用这个药吗？用。大葱也用神农丹了。啊。用的量那个多。他这大葱，他就只能说是累的时候用。其实，当地农民对神农丹的危害性都心知肚明，因为使用过这种剧毒农药的姜，他们自己根本不吃。那你自己用什么药了？自己吃的？自己俺也不使药，那个让这个。自己吃的不使药哈？哎，不使药，什么药？他那个你是药挺厉害。对，药挺厉害。这里自己家吃，另外找块地啊？不用找块地啊，那天正好一钩就长一钩，也吃不了一年，吃不几块啊。啊，你种一钩不用药哈，自己记得哈。潍坊市作为主要蔬菜生产区，是禁止销售使用高毒农药的。那么这些生姜地里的神农丹到底是哪里来的呢？你那神农丹是哪买的？从哪个店里买的？从那个果果水源了。你们是到店里去买，还是他送上门了？到店里买。你完全是他偷着买。偷着买哈。哎，偷着买。有没有那个就是政府来人到地里管？有管的，有管的，他现在弄的石开了，反正是他也不到下来查的，不到下来查，政府也不查，农业局也不查，农业不查。